在洛聖都混，你需要謹記一件事：男人千萬別在車裡吃東西，哪怕你是一名警察也不行。你絕對不敢想象，光天化日之下在街頭槍殺警察，事後竟然連一個能提供線索的目擊者都沒有。與其說是沒有，其實大夥兒心知肚明，他們怕得罪幫派勢力招來報復，因為敢動警察的人大概率只有幫派成員，但周圍沒有監控可查，而且嫌犯用的是左輪槍，這玩意兒又不會留下彈殼。看來警方想要揪出槍手需要用些手段了呀。聯合派遣小組初步鎖定了一名嫌犯，這小子是巴勒邦幫派的頭頭斯威特，早就上了聯邦調查局的監視名單。那名被槍殺的巡警曾經逮捕過他，而且聯調局在2周前竊聽到斯威特在電話中提過要報復警察，那把他抓回來一審不就知道了？可是眼前有一個十分棘手的問題，巴勒邦所盘踞的地盤是2戰時營房改建的，那裡簡直就是完美的戰壕，況且那個地方號稱是警察的禁地，想從巴勒邦的地盤上悄無聲息地抓走他們的老大，危險係數瞬間飆升呀！雖然這還難不到反恐特警組，大不了坐着飛機從天而降唄，但事情遠沒有他們想的這麼簡單。由於事先做過功課，第20小組很快就抓到了嫌犯斯威特，也在房間發現了與槍手一樣的左輪槍，可沒想到來的時候好好的，結果出不去了。你還別說，巴勒邦的凝聚力挺不錯哦。第20小組從破門到抓人不過才區2分鐘，巴勒邦瞬間就集結了10號小弟，但是用不着驚訝，因為人家可是24小時站崗放哨的，如何將斯威特帶出去成了最大的难題。第20小組本想先解決掉放哨小弟，卻沒想到竟然捅了馬蜂窩。All of you back inside. What, pig? You gonna shoot an unarmed man? Or all 20 of us? 迫於無奈之下，只好用上了閃光彈。如果被他們蜂擁而上，堵在這狹窄的樓道裡，就算不死也會很麻煩。反觀這會兒街道上的情況更煩人，巴勒邦的成員是越聚越多，第20小組只好用上閃光彈外加催淚彈，但即使這樣，也無法阻止這群狂人緩緩逼近的腳步。眼看子彈就要打完了，而街道已經被巴勒邦圍堵得水泄不通，外面負責接應的警方力量根本就進不來。短短幾分鐘時間，又有上百人向這邊靠近，燃燒瓶一個接一個，局勢也已經逐漸失去了控制。眼下第20小組只能另闢捷徑了。隊長洪都打算炸開這面礙事的牆體。Go, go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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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! 趁着幾百名幫派成員還沒有反應過來怎麼回事，第20小組趕快押着斯威特撤離到隔壁街道。這下有了外圍警方的支援，總算將嫌犯成功裝進了警車。可是所有人都沒有想到，出動了如此大排場抓回來的嫌犯，竟然並不是槍殺警察的兇手。斯威特很大方地承認了電話中提到報復警察的事情，但那僅僅只是口嗨而已，他純是為了在手下的面前裝逼。斯威特完全有不在場證明，身為幫派頭目的他也沒必要撒謊。況且接下來發生的事情更是直接排除了他的嫌疑，因為街道上又有一名巡警出事了。還是熟悉的3個人和熟悉的3把左輪槍，但不一樣的是，這次巡警反擊了，他打中了其中1個人2槍，另外2個同夥丟下他跑路了。受傷的嫌犯獨自1個人跑進了小巷，結果被追來的警車堵住了去路，他已經無處可逃了。槍殺2名警察已經是死罪，男人當然明白自己的處境，所以他根本就不會選擇投降的。但隨着槍手的倒地，另外2名嫌犯的線索又無從得知了。直到反恐特警隊唯一的女隊員克里斯站了出來，他大概有了自己的猜測，因為被槍殺的2名巡警都是他曾經在犯罪組的同事。小組成員算他一共5個人，想當初也是小有名氣，大案小案破獲了無數。但問題是這幾個人的作風有些不正，多少沾點黑警的意思。組裡那4個隊員幹什麼壞事都背着克里斯，況且當時他和其中1名隊員是熱戀關係，那人不想讓克里斯摻和進來。局裡又有明確規定情侶不能在同一單位，所以後來2人就分開了。克里斯念着舊情沒有舉報他們作風的問題，但眼下看來4個隊員已經死了2個，槍手明擺着是衝他們來的。於是第20小組打算將那2名隊員帶回特警隊保護起來，沒想到其中1個正在手忙腳亂地收拾行李，聽到是特警找上門，他懸着的心才總算是安分了下來。可另一個人就不太樂觀了，他家門有被撬過的痕跡，門窗玻璃也已經被打爛，手機卻還好好的擺在桌上，但人已經1個小時沒去部門報道，看樣子像是被槍手給抓走了。眼下只能將希望寄托於這個接受保護的巡警，可他也無法聯繫上失蹤的警員。克里斯覺得他們之所以會遭到報復，是與之前做過的那些邪門歪道的事情有關，但男人死活不承認，非說是自己的能力太大了，得罪了某些壞人，而且還為自己辯解。那些說他們是黑警的人都是在惡意造謠，克里斯已經徹底無語了。與此同時，
警方通過被擊斃那名嫌犯左輪槍上的指紋匹配到一個人，第20小組立刻對嫌犯家裡進行了突擊搜捕，可是槍手沒有找到，卻找到了槍手的老爸。據老爺子所說，打傷他的人是那名失蹤的黑警。原來那個黑警已經知道了槍手的身份，老頭的大兒子就是被他誣陷進了監獄，結果前幾天死在了裡面。於是小兒子就召集了2個幫手，打算殺掉4名黑警為大哥報仇。盧卡問老頭為什麼不報警，你猜呢？大兒子就是毀在了黑警手裡，老頭哪還敢指望警察呀？雖然警方得知了事情的真相，但麻煩也隨之而來。被保護在特警隊的那名黑警竟然借着上廁所的名義跑路了。2名黑警在偏僻的地方見了面，並且抓到了其余2名要置他们于死地的枪手。於是俩人合計着做場戲，將他們帶回自己私下經營的偵探事務所，到時候把現場弄成反擊自衛的模樣，這樣一來就全都搞定了。說幹就幹，俩人手忙腳亂地布置好了假現場，然後男人理所應當地撥通了報警電話，將如何制服槍手的過程上報。好家伙，說謊都不帶打草稿的，張口就來啊！但當男人報上警員號說不需要支援時，電話對面的調度中心卻回復說支援已到現場。Dispatch, I didn't call it in yet. That's because I did. LAPD SWAT, drop the gun. 原来警方已經識破了他的小把戲，預判了他的預判，查到男人有家偵探事務所，而且追蹤了這個從特警組逃跑黑警的手機。本來男人想辯解一番的，但沒想到直接被克里斯給揭穿了，簡直是啪啪打臉呀！最終2名黑警和2個槍手全被抓捕歸案，動靜鬧得這麼大，最終等待他們的只能是正義的審判和法律的制裁。關注巨石，明天接着講。